首先拍一下海水，再拍一下女生走路的样子，然后让小姐姐转身回眸，在低角度环绕拍摄浪花冲刷她的脚丫，再用 POV 模式拍一下撩头发，最后向前推进拍女生迷人的背影。这个稳定器的防抖还是挺好的，来看看效果吧。你骄傲的飞跃，我栖息的叶片，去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。沧海月的想念羽化我昨天。先拍女生迷人的背影，再拍她享受阳光的样子，然后拍她快快乐乐的蹦跶，再后退拉出拍摄小姐姐可爱的动作，最后再转圈拍，拍出可爱的舞步，来看看效果吧。在你的心里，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用我唱反着你。Everybody sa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只需要简单几步就可以了。首先环绕小姐姐拍摄她柔美的姿态，然后向后拉出拍摄小姐姐惹人爱怜的样子，最后伸缩延长感，低角度跟拍小姐姐奔向大海，来看看效果吧。I never feel so loved. I've been having dreams, splashing in the summer stream, tripping, I fall in.先拍他们快乐奔跑的样子，然后给可爱的狗子来个特写，再拍小姐姐呼唤狗子乖巧跑来的样子，用 Cami APP 的智能跟踪来拍狗子，这就非常稳妥了。最后再拍他们的快乐同框，来看看效果吧。其实很简单，你只需要学会转圈圈，一直围着它转圈拍，一直转，一直拍，这样就能展现女生凹凸的身形了。哎呀，用这个稳定器拍出来的画面真流畅，来看看效果吧。首先拍女生在享受阳光沐浴的样子，看到可爱的羊驼，再拍小姐姐牵着他们走路，然后拍摄小姐姐在快乐的荡秋千，最后再环绕拉出拍摄收尾，来看看效果吧。World is ours, mushy, mushy, high and low.